在沈家的第2年，未婚夫的白月光终于主动退出离开，而我彻底成了他眼中贪图富贵、攀附权势的新经理。我名唤江兆眠，6岁那年，母亲生下妹妹血崩而亡，父亲为荣华富贵转身入赘，于是年幼的我和体弱的妹妹成了孤儿，靠吃百家饭长大。后来为了维持生计，我只能上山采药，可靠卖药换来的银钱却远远无法治好妹妹先天体弱的身子。直到我被沈夫人看中，她愿意请最好的大夫，用最昂贵的药材救治妹妹，条件是我进丞相府，想尽办法让沈琦爱上我。只因沈琦的心上人是郎淑女阮素的生母，在加入阮府为妾前，曾为攀附富贵而试图爬过沈丞相的床。他厌恶阮素的生母，亦无法接受阮素。沈琦生辰宴那日，沈夫人便不顾沈琦意愿，当众宣布我是她的未婚妻。此后，我成了沈琦的眼中钉肉中刺，无论我如何接近讨好，他望向我的眼中都只有厌恶。直到1个月前，阮素终于如沈夫人的愿，放弃了和沈琦的感情，不顾沈琦的苦苦挽留，决意嫁给侯府世子为侧室。醉酒上身，这般下去，你的身子会遭不住。何必这般假惺惺？拜你所赐，素素要嫁人了，她不要我了，这下你满意了吧？江兆明，我告诉你，自幼时我便许诺娶素素为妻，无论你是什么手段，我都绝不会多看你这种人一眼。幼时的许诺，那样的诺言你究竟许给了多少人？原来我只是你其中微不足道的一个。别怕，我给你擦点药就好了。书上说救命之恩当以身相许，一会儿我阿爹阿娘来了，我让他们给你下聘礼，我娶你。幼儿戏言，等以后长大你就忘了。更何况看你的打扮，定是富家公子，我高攀不起的。我是认真的，虽然我看不见，但我能感受到你的气息。我喜欢你，你相信我，长大后我一定会娶你。姐姐，是我妹妹跑出来找我了，你别乱走，等你的家人过来寻你。这个是我家传给嫡子的祖传玉佩，世上仅此一枚，便是能工巧匠也复刻不了一样的，就当许你的定情信物。你叫你还没告诉我你的名字呢。起初沈夫人刚找上我的时候，我也曾在介入情缘的道德里和妹妹奄奄一息的生命中徘徊，可妹妹愈发孱弱的身子让我不得不向现实屈服。就在准备踏入丞相府的那日，我看见了沈琦手上的太极，方知他便是幼时那个天真的坚定要娶我的小男孩，年幼便那般绅士感恩的小公子。我若是进了府，他应该也不会太过为难我。于是我鼓起勇气进了丞相府，成了沈夫人的妻子，只为用自己换取妹妹的命。沈琦，你没事吧？滚开，别碰我，嫌弃死。可我却没想到，10几年的时间足够吞噬掉一个人许多的记忆，他早就变了。为了一个女人爷爷买醉，成何体统？绵绵一大早便起来为你熬醒酒汤，盯着厨房准备你的膳食。这般好的女子你不珍惜，偏偏看上去上不得台面的。哼，熬醒酒汤，准备膳食，这些下人才做的事，他却做得怡然自得。这般上赶着下级，究竟是谁上不得台面？住口！绵绵可是你的未婚妻，她不过是母亲硬塞进府的，我可从未承认过，算哪门子的未婚妻？这说自欺欺人的戏你们自己慢慢演，
我不奉陪。该有多恨，才能面不改色地说出这般羞辱的话？可他又何曾知道，哪怕没有沈夫人与我，阮素亦不会嫁给他，因为我曾在落日的河边下看到过一个姑娘满脸羞涩地将自己亲手绣的荷包送到心上人的面前，选其于阮素而言只是退无可退后的备胎。只有他竟还傻傻地坚持着与阮素之间那本不存在的真爱。那些东西那是我见才华横溢的文臣公子为护被调戏的心上人而赤手空拳与一众皇室子弟互搏，却被困于病榻，因伤痛夜不能寐时，特意扔了安神草为他所封。还有那些府里曾经有个为享荣华富贵的婢女，为了爬床，也曾这般日日往我屋内送些廉价玩意儿。哼，只可惜低贱便是低贱，连讨好男人也只会使这些不入流的廉价手法。原来在他眼里，我所能付出的真心却是这般廉价低贱。江兆眠，你若还有点自尊，便该收拾包袱走人，而不是像只吸血虫般赖在丞相府。你以为我想这样吗？你凭何以为我便是为了你才进丞相府？你凭何认为我便想赖在府里？倘若有的选，我又何尝想留在这里让你反复羞辱？又是曾天真许诺要对我一生相许的小男孩，却在长大后一口一个低贱，将我的尊严一遍遍践踏于脚下。你这话什么意思？既然阮素已经走了，那我应该也算任务完成，以后便再也不用讨沈琪欢心，可以回家亲自照顾妹妹了。夫人，既然那阮素已经离开少爷身边，您可要将江姑娘送走？送走？我可没这个打算。经过阮素一事，这京中哪个有头有脸的贵女还愿嫁给阿奇？便是那些愿意的，也非省油的灯。倒不如这江兆眠，无依无靠，无权无势，只要他妹妹在，他便会乖乖听话，更好操控。若非为了阿月，我一早便离开这儿了。你当真以为我非你不可吗？你还有个妹妹，你是为了救你妹妹？我只是想救我相依为命的亲人，我只是乖乖做一枚听话的妻子，可我所做的一切亦出自真心而非算计。你凭什么这般侮辱践踏我？原来他竟有这般苦衷。你既有迫不得已，为何不早与我说？从一开始你便认定了我是为了攀附富贵而故意接近你的心境里，便是我说了你会信吗？你只会觉得我是为了博你关注而撒的谎。确实如此，倘若他之前说，我也不会信了。这些时日，我待他是否太过分了些？自那日说开后，沈琪终于对我有了好脸色，他不再抗拒我的靠近，甚至开始主动示好。在我们彼此日复一日的互相陪伴下，他渐渐走出了阮素的阴霾，也终于对我动了心。我们长情当日宾客满堂，赞声一片，可不知为何我的心却无法踏实。千秋无绝色，月暮是佳人，倾国倾城貌，今为天下人。我的绵绵定是全京城最美的新娘。哪有这般夸张？阿奇，你可还记得幼时你曾在离安寺附近走失，被一个小女孩所救？是我娘告诉你的吧？你放心，虽然我找到了那个小女孩，但她早已是过去式了。如今我心悦的人是你，绵绵，我不会辜负你的。找到了，
可瞧他如今的反应，不像是认出了我的样子。那他找到的是谁？你少爷，夫人让您去前厅一趟。知道了，你安心在这待着，一会仪式开始了，我再来接你。难道他认错了人？可还未等我向沈七问清楚，等等，阿七，你当真要娶她吗？沈七的白月光却回来了。正当我与沈七终于要拜堂之际，他好不容易才放下的白月光又回来了。今日是我与夫君的大婚之日，阮小姐若是想要喝杯喜酒，尽可入座。阿七，你曾说过此生只愿牵着我的手与我拜天地，你当真忘了吗？我记得丞相府并未邀请世子侧妃赴宴，是谁把此等不相干之人放进来的？还不快把这位世子侧妃请出去！阿七，我和世子和离了，我始终忘不了你，放不下你，我从未忘记过我们曾经一起许诺的誓言。等等，先放开他！沈七，阿七，当初你我分离实属无奈，如今我为了你甘愿离开世子府，你呢？你真的不要我了吗？素素，大夫，快去找大夫！沈七，你忘了今日是我们的婚礼吗？曾经我以为他离开是因为爱上了别人，可今日我才知道他原来将心思藏得这般深。我当真无法做到眼睁睁看着他为我名声尽毁，为我被动昏倒而不管不顾。绵绵，是我对不起你，婚礼取消吧。若一世成年都一如初见，又何来偏生他永远？巫山徘徊，只为能再望你沧海一夜。长庆当日，新郎却抱着另一个女人转身离去，独留下我在喜堂上受尽嘲笑之地。江兆眠啊，江兆眠，为何你永远都是这般狼狈与可怜？看见了吗？只要我一回头，你就得让位。江兆眠，别妄想与我争。他为了你此刻正挨着家法，你却有心思跑来我面前叫嚣，看来你确实并非真心在乎他。他被打得越痛，想娶我重拾旧约的心便只会越坚定。左右丞相夫妇也舍不得真下狠手。是吗？倘若沈七知道阮小姐并非合理，而是被休妻后无路可退才回来找他接盘，不知会作何感想。可若是我说我是因为心里藏着他，不愿与旁的男子孕育子嗣才被休，你猜他会不会更爱我？江兆眠，你早就输了，可我还要你输得更彻底，这样才能让阿奇对你仅剩的那点愧疚完全消失。素素，绵绵，沈七，这一回你会选我吗？痴心道别。终究还是选了他。我喜欢你，你相信我，长大后我一定会娶你。绵绵，我们成婚吧，我已经错过太多，这一回不想再错过你了。说你点头，我定许你一生幸福。幼时被亲生父亲抛弃，长大被未来夫君放弃，为何我这一生永远都不配被坚定的选择？然而我的噩梦并未在我落水后便停止，在我被抛弃且九死一生的这一天，我的妹妹亦被老天放弃，我彻底失去了相依为命多年的妹妹。绵绵，你终于醒了，可还有哪里不适？我没事，
夫人，他呢？那个逆子，如今被那个狐狸精迷得五迷三道，到现在还不过来看看你。绵绵呐，有件事你可得撑住了。负责医治你妹妹的大夫传来消息，你妹妹她没了。不会的，他还那么年轻，怎么可能？我不信，我要回家，他一定是想我了。来守过一分的缱绻。无数花心，无数花心，囚困之力。我江兆眠在本该幸福美满的大婚之日，被新郎抛弃，被二选一放弃，最后彻底失去了相依为命的妹妹。姐姐，我会多吃饭，乖乖吃药，等我力气和你一样大了，就换我来保护你。好呀，姐姐等着你来保护。姐姐，对不起，终究是我拖累了你。说什么傻话呢？你可是我唯一的妹妹，我们互相依靠，谈何拖不拖累的？姐姐，那个人待你好吗？你在丞相府过得开心吗？他待我很好，我很开心，你莫要担心啦。那我就放心了。万一哪天我撑不住先走了，至少还有人能伴你左右，护你平安，不至于让你孤单一人。呸，别胡说，你定会彻底好起来的。姐姐以后还要亲眼看着你找到幸福，亲手给你缝制嫁衣呢。好。小骗子，你答应过我会努力的，怎么就舍得抛下我一个人先走？你让姐姐以后一个人怎么办？阿姐，伯父伯母不喜欢我，我留在这若是会给你添麻烦的话，还是走吧。走什么走？你放心，这次若我爹娘敢为难你，我便与他们大闹。阿姐，有你真好。绵绵，对不起你的人是我，虽然你要打的人是我，我定无半句怨言。可你不该找上素素，甚至将她推下水，你可知道差点便没命了。我推她下水？神奇，你是继眼下新忙后，脑子也丢了吗？他说什么你都信，那我呢？你可知道我昨夜经历了些什么？不就是我没救你，令你呛了些水吗？是你因为我退婚，迁怒伤害素素在先，所以不过是你的报应。我……阿姐，你没事吧？江兆眠，神奇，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便是遇上你。江兆眠，好声好气，与你讲道理你偏不听，看来是这些时日我对你的好，让你愈发不知天高地厚。你若现在向素素赔不是，我还能在娶了素素后迎娶你为平妻，否则你便滚出丞相府，何时知错了再回来。我看是我这2年对你的忍让顺从，让你忘了自己是个什么东西。这京中比你出色的儿郎比比皆是，你还真当自己是个香饽饽了？平妻我不稀罕，丞相府我亦不稀罕。好啊，我成全你的骨气。今日但凡你踏出将军府半步，往后便休想再进这个门。你若是后悔了，现在……神奇，我江兆眠只愿此生与你不负相见。看着这个生活了将近2年的地方，我没有丝毫不舍与难过，只感到了前所未有的解脱。至于沈七将谁错认成年幼的我不在乎，也再懒得与他纠缠。任何人失去我都不是我的遗憾，在真诚这方面，我将是他今后所遇的天花板。江兆眠已经走了，他这一走便不会再回头，
来日便是你后悔了，也是你自己活该。走就走，我倒要看看离了丞相府他能去哪儿，往后后悔的只会是他。我怎就生出了你这般愚蠢的儿？怎么了？外面发生了何事？姑娘，不知从哪儿窜出来一个男子，这差点便撞上了。与你来世今生我所有的温柔。我江兆眠，前脚刚与渣男前任撕破脸，后脚就当街捡到了一个面如冠玉的小傻子。公子，你仙女姐姐，你长得真好看，我迷路了，找不到家，你带我回家好不好？绵绵陪阿九一起玩好不好嘛？阿九啊，你可还记得你是什么人，家住哪里啊？阿九不知道。绵绵不喜欢阿九了吗？要赶阿九走吗？我绵绵不要阿九了，阿九成了没人要的小乞丐了，阿九好可怜啊！你大半夜爬我床做甚？阿九害怕，要绵绵陪阿九一起睡。不，不许喊，不许哭，你若睡觉不老实，休怪我叫你踢下床。就知道绵绵最好了。如今只随影别现。你究竟是何人？竟敢这般对我！你最好马上放我下来，否则丞相府将你气都忘光！丞相府算个屁！我放在心尖上的人，你却那般伤害，便是直接杀了你都不为过，还有力气稿费？看来是我下手还不够狠呢。放心吧，我不会直接要你命，毕竟留着你一点点折磨，可比死痛苦多了。文不成武不就的废物，你唯一能看到过去的也就只有这张脸了。那就从让你颜面扫地开始吧，将人调到丞相府门口去。是。夜深了，该回去抱着香香软软的美娇娘入睡。明明最先遇到你的是我，若是当年我不离开，是不是你便不会受到这些伤害？这一次，我不会再放开你了。如今全京城的人都知道我堂堂丞相公子，竟被人吊在自家门口吹了一程冷风。那个戴面具的小子让我丢尽了颜面。阿奇，你消消气，说是气坏了身子，反而不知道。先把药喝了。这药怎么这般苦？府里换了常用大夫了吗？从前您生病喝的药不觉苦，是因为您的药是江姑娘亲自熬的，她往药里加了一味天草药。独坐菩提下纵起，细数人轮回又苍天。沈琪，都不见你愁，烟雨江南一抹。这个女人怎么就这般心狠？明明只要回来找我认个错，便能皆大欢喜，偏要与我抢。而这一派怎么会在他那？阿奇，你可还记得你有时曾在离安寺附近走失，被一个小女孩所救？难道满天大雪飘零，难道个体？阿奇，你快去配，完了！阮素，你告诉我，这东西为何会在江兆眠那儿？我也不知道，许是我当年不小心弄丢后，恰巧被他捡到的。你还在撒谎！我当年给小女孩的信物，你恰巧弄丢了，又恰巧被江兆眠捡到了，还恰巧他知道我与那个小女孩的事儿。阮素，你当我是傻子吗？
阿七，是我对不起你，我不该骗你。可我之所以这样做，都是因为我爱你，我只是一时糊涂。你是个满腹心机的女人，满口谎言，将我像个傻子般耍得团团转。这么多年，我竟将你这个冒牌货视作白月光，这2年我竟那般伤害的。绵绵，我的绵绵。阿七。那日树林里，你说要以身相许，长大以后会娶我，还算数吗？完了，一切都完了。江少年，你既然走了，为什么还要留下玉佩？为什么你非要破坏我费尽心思争取的幸福？别人离异带一娃，至少娃是亲生的，我倒好，刚被人悔婚，就莫名其妙多了一个身高1.8米的成年娃。绵绵，前面围了好多人，肯定有好玩的，我们去看看。让一让！听说是宫里那位意外痴傻了的三皇子，前2日失踪了，皇帝急着找人呢。据说皇帝从前最喜欢的就是这位三皇子，如今三皇子一失踪，担心的夜不能寐，瞧这上瘾，足1万两啊！谁要是能找到，那这辈子吃穿不愁了。这画像怎的这般眼熟啊？哎，绵绵，你看他和我好像啊！你是？那个，各位大哥有话好好说，我拿下！不是，他是我捡到的，我可没有诱拐和绑架啊！家人们谁懂啊？大街上随手捡到的小傻子，竟摇身一变成了当今三皇子，而我却被当成了图谋不轨的人贩子。本就命运悲催的我，只怕脑袋也要搬家了。大胆刁民，竟敢绑架皇子，说你想如何死？陛下，民女冤枉啊！三皇子当真是明明捡到的。父皇，绵绵没有绑架，是我喜欢绵绵，我想跟着绵绵。既然不是绑架，那便是两情相悦。我和你父皇立刻便为你们赐婚。什么？赐婚？眨眼的功夫，我又从绑架皇子的人贩子变成了未来的三皇子妃啊！命运多舛啊！若不是因为我，你也不用被禁锢在这破落小屋。姐姐，我会坚强治病的。等我身体好了，我定要赚很多很多钱，让你住更大更好的院子。我相信我们阿月一定可以的。姐姐以后就等着享福啦。小骗子，还真让你说中了。姐姐确实住进了更大更好的院子，却不是和你一起。母后说过，难过的时候可以允许自己脆弱。公主掉的都是小珍珠，不是眼泪。今夜绵绵就当一回阿九的小公主吧，多掉点小珍珠没关系的。阿九会一直陪在绵绵身边。银汉迢迢岸上城，点滴无情凝千曲笛声，飞墨又一并孤城。初见时，她是坚强活泼的采药女，而我却是父母不详，跟在狼王身边长大的小狼崽。那日，不谙世事的小狼崽意外踩中了人类设下的捕兽夹，正当他不知所措，准备等死时，你别怕，我不会伤害你的。你的脚受伤了，我帮你擦药。背着竹筐的小女孩却好似散发着光一般，抚平了她的无措与不安，让她忍不住卸下了防备。此后，小女孩时常跑来给小狼崽送吃食，靠卖草药和吃百家饭才能勉强充饥的她，却总是将自己的饭菜分出一半。
在那片空寂冷血的树林里，他成了小狼崽唯一的救赎。可后来美好的生活被打破，小狼崽被迫离开了那片有小女孩的树林，成了身份尊贵的三皇子。日复一日的学习使他渐渐剥离了狼性，也开始让他陷入皇宫权势的尔虞我诈中，再无法回去找他日思夜想的小女孩。如今我终于能光明正大地将你接到身边，这一次我定不再让你受到任何伤害。主子，果然如您所料，您失踪那段时间，二皇子当真按兵不动，可您一回来，他那边便有动静了。他生性多疑，我失踪定会猜测我是故意设局引他出手，再带兵回宫将他围剿。只有我重新回来投进这张网，他才能相信我是真的变傻了。你通知宫外的军队做好准备。是。好端端的人怎么会消失不见了？找啊！父亲的孙子，赶紧都去找啊！是。绵绵，对不起，我不知道你妹妹没了，我不知道你受了这么多的委屈，我知道错了，你给我一个弥补你的机会好不好？你究竟在哪儿？阿奇，你别这样，江兆眠他不值得，他若真心爱你，又怎会这般消失不见？我真的知道错了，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我比他更爱你啊！你这种人有何资格说爱这个词？若不是你从中作梗，我怎会那般伤害他？我又怎么会失去他？那夜的落水，也是你在说谎陷害他吧？你不是喜欢跳水吗？行，我今日成全你。你要做什么？阿奇，我真的知道错了，你原谅我一次吧。救命！阿奇，求求你！不好了，二皇子反了！二皇子谋反了？不是吧，我最近真是倒了血霉了，接二连三的不顺简直要我的命了！叶佐多，你快醒醒！绵绵，怎么了？我困。快起来，再耽搁下去，你连困的机会都没有了。二皇子谋反了，咱们赶紧找个地方躲啊！完了，未来的弟妹，你这是打算带着我这个傻子弟弟跑哪儿去啊？叶九度好歹与你是兄弟，如今他已痴傻，便是活着也对你起不了威胁。兄弟，在这座吃人的后宫，你和我谈什么兄弟情？倒不如与我谈谈男女情更有用。江姑娘这副我见犹怜的模样，着实让人心动啊！我放在心尖上的人你都敢打主意，二哥还真是不想活呢。你没傻，你都没死呢，我怎么舍得傻？二哥好好看看，今日到底是谁的死期？完了，一切都完了。二哥，你输了。最终，这场夺位战以叶九度的胜利告终，而他也顺利被封了太子。然后我稀里糊涂躺平，成了即将驾驭叶九度的未来太子妃。绵绵，你这是要谋害亲夫啊？什么亲夫？八字还没一撇呢，谁让你装傻骗我？我白白被你耍了这么多天，被你占了这么久的便宜。一开始装傻，本是因为叶明的一再暗杀，我本想等宫里一切尘埃落定后，再光明正大的出现在你面前。可后来，在得知你和沈七之事后，我还是无法忍住去找你的心。啊？你心悦我？可你是高贵的皇子，我不过是个无父无母的采药女，我们何时有过交集？10几年的时间太长，长到当初树林里那个小狼崽早已被绵绵遗忘在记忆深处了吗？可我没有一刻忘记过那个背着竹筐的小女孩。
你就是那个小狼崽！混蛋，走了也不知道给我留个信号，我找不到你还以为你死在哪个树林的深处了。是我不好，让绵绵担心了，以后再也不会了。所以当年你是被他们强行带回来的？我也曾想过去找你，或与你取得联系，可当我回到宫里，变成了所有皇子率先攻击的靶子。若是与你有来往，只怕你会成为这场皇权斗争中的牺牲品，我不敢赌。这些年辛苦你了。绵绵，这10几年我无法亲自陪在你身边，往后几十年，你可愿意给我一个守在你身边的机会？又是曾相救过的小狼崽，终究长成了阴阳湖市的狼王，可我却依旧是那个一无所有的采药女。叶九多，你是身份尊贵的太子，我们身份悬殊，如何？不要说什么配不配，我的绵绵小公主本就配得上世上一切珍贵的东西，更何况你我的赐婚圣旨可是父皇亲自下的，难道你想抗旨？你好，那个叶九多，感情你早就算计好了一切是吧？你诡计多端啊！没关系，绵绵可以多骂几句，毕竟我确实是很早便算计好了，就等着有朝一日将你这只小兔子拆吞入腹。救命！什么狼王啊？分明是诡计多端的狐狸。最终在叶九度这只狐狸的强势撩拨下，我还是沦陷了。于是我第2次穿上了嫁衣，可这一次奔赴的将是与之前截然不同的人生。绵绵，你怎么会坐在太子妃的婚轿上？你怎么能嫁给太子？与心上人成婚当日，藏在大婚上将我抛下的前任，却拦在我面前红着眼质问。今日是我与太子大婚之日，只是我这人眼里向来看不得脏东西，便不请沈公子喝喜酒了。绵绵，你是在生我的气对不对？我都知道了，又是救了我的是你，我许诺要娶的人也是你，是婉素冒充了你，我是被他所骗。就因为他的一句话，你便毫不犹豫相信，然后像一只狗一般，他指哪你便咬哪。说到底，难道不是你自己蠢？绵绵，我知道一切都是我的错，你打我骂我都可以，我只求你能重新给我一个机会，往后我定用尽一切弥补你。是谁给你的胆子和勇气，当街撬本宫的墙角？要才华没才华，要武功没武功的垃圾，还想与本宫抢女人，你也配？沈琪，我也曾捧着一颗真心在你身边坚持了那么久，是你亲手将这颗真心撕碎，失我者永失。不好意思啊，借过。写今日赤诚细地，珠联璧合。赌他年白头偕老，贵妇兰心。新婚快乐，我的夫君。同乐同喜，我的小娘子。这傻丫头总觉得是自己拖累了我，总说着以后要赚很多很多的钱，让我住上最好的院子，过上更好的生活。如今我过上了，可他只是提前去了另一个世界为你部署他所说的家，他在那里等着以后的我们。如今他在另一个世界看到你过得幸福，定也是很高兴的。可我这个姐姐很是没用，没能治好他，没能让他多享受这个世界。你知道吗？其实在沈夫人派大夫为他医治时，我也曾暗中让他的心腹太医来给他看过。他的身子是早产所致，本就无法根治。你这个姐姐已经很棒了，你独自撑起了家，一个人走过来那么多坎坷曲折的路，这一路我们绵绵辛苦了，一直以来你做的都很好，很了不起。哎，对了，
听说沈琦被革职了，不知为何还坠落湖中成了傻子，不会是你干的吧？是我伤害了你一遍又一遍，自然得让他付出代价。你家夫君不给你出这个气的话，还有谁能帮你？是，我家夫君是天底下最好的夫君。